唐多令惜别，宋·吴文英。何处何成愁，离人心上秋。纵芭蕉不语也飕飕，都到晚凉天气好，又明月怕登楼。年事梦中休，花空烟水流。燕辞归客上烟流，垂柳不盈裙带住，漫长是系行舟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怎样合成一个愁，是离别之人的心上加个秋。纵然是秋雨停歇之后，风吹芭蕉的叶片也吹出冷气嗖嗖。别人都说是晚凉时天气最好，可是我却害怕登上高楼，那明月光下的清静更加令我自生忧愁。往昔的种种往事就好像梦境一样去悠悠，就像是花飞花谢，就像是滚滚的烟波般向东奔流。群群的燕子已经飞回南方的故乡，只有我这游子还在异地停留。丝丝垂柳不能系住她的裙带，却牢牢地拴住我的行舟。